我们吃完饭也没什么事儿，在密山市里面就逛一逛，看到冰糖葫芦了，我跟我老妈。到达密山了。到密山，冰糖葫芦，到密山得吃冰糖葫芦，看它品种挺多。这糖葫芦吧，有山楂压瘪了的，还有圆球的，还有姑娘的，还有草莓的，还有葡萄的啊，还有姑娘，哎，姑娘还有。那个什么，哎，山楂多少钱一个呀？3块钱，姑娘。3块呀？哎，拿2个压扁山楂的哈。哎，拿2根，我给我妈一人一根。还来姑娘？不来姑娘，我不来姑娘。就来山楂的。挑2根，这是刚出炉的。哎，你的这2根。6块啊。2根6块哈。那。嗯呐。昆明哪一回查的，知道吧？好嘞。我待会儿管个药，小袋儿，我把手的地方裹了，手的地方沾糖了。我到时候我等一会儿，你帮我拿的，哎，拿个纸裹着也行。咱家这咱俩不使胶的。我知道不使胶，这是冰糖糖手上了。不使胶冰糖。对，就这么拿个纸裹着。你先拿着吗？先尝着。我也拿一根，这给我裹着。好嘞，我给你付钱啊！哎，清香又脆，味道老好。对对对对，你家这是大娘挂的是吧？老伴儿挂的糖葫芦。对，都大娘做的。嗯，哎呦，大娘手艺好。买一点不行，他得清香。清香又脆呀。对。蘸点蘸这个吧。那蘸吧。他喜欢蘸。我给你付6块，要蘸吗？我给你也蘸一个。我们东北糖葫芦实在呀，不好了啊，大爷啊！哎，我这包太多了。挂吧。好嘞，谢谢大爷啊。好嘞，再见了。那我们东北的大爷卖糖葫芦也热情哈，老伴在家挂糖葫芦，老头在外面卖糖葫芦，老两口感情好啊，咱就在这儿吃糖葫芦。好嘞，我跟我妈俩慢慢吃了啊，然后我们俩买双拖鞋去，平时在家里做饭穿那种拖鞋在家里霸的，都是土袜。手软，更有四轮代步车、三开门冰箱、动感跑步机、豪华健身车，共10万大奖等着你。那里面山楂有冻的，冰啊！精品珠宝，国际最顶连锁品牌莱氏精品珠宝，四边银杏，感恩他拔牙呀！11月21日至12月30日，我们东北这边天气太冷了，就我家乡这儿，这里面的山楂都是冻的，免费换，一吃都有冰卡。黄金珠宝，每满1200送200黄金，上不封顶，送到手软。有四轮代步车，三开门冰箱，动感跑步机，豪华健身。外边是冰糖入睡，等着你。里边是冰茶，嘎嘣嘎嘣硌牙。我们回去了啊，我们这一天。反正我一天我啥也没干，也没给大伙儿拍什么，就这么流水的走过来了。现在回家了，后面我妈还有三姨，旁边是我小姐夫。我姐夫比较多，不是那多，我表姐比较多，所以这个什么大姐夫、二姐夫、小姐夫，各种各样的小姐夫。好，小姐夫，家里人丁兴旺啊，也是个大家子，亲戚多也热闹。飞远去，怕你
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。